调大声，好多人生的第一次都是去爸爸握着基因的手，一点一。所以我告诉你，今天你娶了我家的经营，是你爱的荣耀，要每天多爱我一天。我应该要学着什么？放手。我希望你们以后的日子都像星期五晚上，好不好？所以我告诉你，今天你娶了我家的经营，是你爱的荣耀。好，讲到这里就要鼓掌了哈。接下来呢，要每天多爱我一天。所以说呢，在这个时候，我应该要学着什么？放手。要爱到什么时候？要爱到某年某月的某一天。我希望你们以后的日子都像星期五晚上，好不好？新娘，爸爸，一起恭，三二一，一起恭，谢谢爸爸。听爸爸的喜忧言语，一丝一万风雨交加的喜悦，为对方遮风。虽然现在是星期日的中午，那我们就来献唱一首，好不好？星期五晚上，那就再来星期五晚上。Yeah.
现在是星期五晚上。随时准备墨镜，不愧是巨星。哎呦，哎呦，可以啊。哎哎哎，不要是你晚上还没蹲到，还没蹲到，哎哎哎，还没蹲是不是啊？蹲，干蹲嘞、欸，蹲蹲蹲蹲，还没到，还没到，一蹲。二蹲，三蹲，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一、十二、十三、十四、十五、十六。耶！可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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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。我来问，这是来休息的，不是来加班的。嗯。R D W。看你们这些贱人。白痴哦！